1936年6月盛夏的一天，在伊拉克首都巴格达近郊一个不起眼的村落，一群修建铁路的工人挖出了一件让人跌破眼镜的宝贝。实际上，工人们首先挖到的是一块巨大的石板，而在石板之下，一座古代的墓穴在人们的惊呼中渐渐露出了眉目。伊拉克博物馆的考古专家们闻讯赶来，经过勘探研究，专家们确认这是一个距今2000多年的古墓，里面有大量公元前248年至226年古波斯时代的文物。其中最令考古学家们惊讶的，不是其中的金银珠宝，而是一个简陋的小陶罐。它高15厘米，形似花瓶，瓶里装有沥青，沥青中埋有铜管和铁棒。不久，伊拉克博物馆馆长宣布了一个惊人的消息：这件陶器是一个古代化学电池，只要向陶瓶内倒入一些酸或碱性的水，就可以发出电来。这就是后来闻名遐迩的巴格达电池。消息震动了考古界。要知道，物理学家福达发明的世界第一个电池是在公元1800年呐，距今不过才200多年的历史。难道2000多年前，居住在这些地区的波斯人就开始使用电池了吗？这件事情怎么解释呢？学者头疼不已，无数的假设像泡沫一样冒出来又破灭了，都无法自圆其说，简直就是考古界的一大悬案。就在大家以为这个谜题要永远悬着的时候，有一个人在证件网上发出了一篇文章，说他可以揭开这个巴格达电池之谜。这个人是谁呢？他是一位笔名叫做道明的拥有特异功能的修行者。特异功能之所以称为特异，是因为这样的能力是一般人没有的，但有些人却天生就有，有些人通过修行也能够开发出来。从古至今，这种能力并不罕见。特异功能也分很多种，而道明拥有的是可以看到前世的宿命通功能。那么他看到的这块电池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巴格达电池追根溯源，竟然跟一段史前文明有关。道明说，23800年前，在西非大陆上曾经存在着一个名为亚都树的王国，这个名称的意思是众神聚居的国度。这个王国可不是茹毛饮血的原始部落，而是一个像亚特兰蒂斯一样拥有高度文明的国家。它拥有近800万的人口，居民的肤色是黑棕色，信仰着和自己肤色相对应的天国世界里的神灵。这个国家实行君主立宪制，民风淳朴善良，对神的信仰虔诚而坚定。亚都树人非常重视对人体、星体、宇宙的研究，对人体潜能方面的开发达到了相当高的水准。有趣的是，他们的科技也相当的发达，但所有的机器设备都是为了增强和辅助人类的超能力。这种与众不同的发展思路，使亚都树王国的科技与超能力相得益彰，共同成就了一个独特而先进的文明。道明说，他在轮回中曾经转生到亚都树王国的第3王朝时期，那一世他是负责王国后勤和财政的神职人员，这真是妥妥的财政部长级别呀。道明有个朋友叫亚迪，这个名字的意思是神的使者。亚迪从小就展现出许多超常的能力，是当时王国里万里挑一的修行人才，被国家当作国宝一样的培养。从5岁开始，他就在高人的指导下修炼。20多年过去，等到亚迪30岁时，他的修为和法术已经达到了惊人的高度，成为了全国不到10个的
最高境界修道士之一。亚迪拥有一个令人十分向往的特长——穿越时空。道明说，在那一世他跟亚迪私交甚密，常常给他一些关于时空穿越的建议，帮助他完成国家的任务。亚迪的任务是探索地球的历史与未来。亚都数的科技非常的发达，虽然亚迪凭借自己的法力神通就能自由地穿越时空，但国家还是研发了一种叫穿梭机的设备来辅助他。这台穿梭机直径10米，可以坐2个人，前端装有透视舷窗。它使用微观粒子能源，通常以半隐形的状态出现，可以通过意念操控。这个穿梭机不仅能辅助时空穿越，还能延长穿越者在异时空的停留时间，是一个强大的辅助飞行器。一次，亚迪开着他的穿梭机穿越到了公元前3世纪的古波斯，在一个小村庄附近降落的时候，被一个牧羊人给撞见了。牧羊人看见这个穿梭机，以为是天神下凡，激动得不得了，于是兴奋地带走了穿梭机更换下来的废弃电池。这块电池被当作天神的礼物，代代相传。由于电池本身具备很强的能量，并且能够释放热量，牧羊人把它视为神的信物。电池传到他的第18代子孙的时候，由于远近闻名，受到了很多贵族有钱人的关注，都想把电池据为己有。为了防止宝贝被他人夺走，牧羊人的子孙们可谓是绞尽脑汁，最后决定将电池和一些陪葬品一同埋在已故亲人的棺木中。这样一来，不但可以保住电池，还能让祖先的灵魂得到天神的庇护，真是一箭双雕。这就是被挖出来的巴格达电池。这个电池传了这么多代人，最初包裹在电池外层的高碳纤维壳逐渐的损坏、腐化、脱落了。为了保护这个宝物，牧羊人的后代们可真是煞费苦心。后来他们就做了一个陶器外壳加了上去，这也是现代考古学家们研究不透的地方。他们看着电池里面现代化的结构，再看看外面古老的陶器壳子，简直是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，怎么推怎么假设都不得其解。亚迪在人间修行了200多年，他利用自己的法术神通多次穿越时空，游走在历史的过去与未来之间，足迹遍布全球，是个名副其实的时空穿梭者。虽然他可以进入任何时代，但是有一个规矩，他不能带走任何时代的物质，否则就会造成自身物质空间场的错乱，无法返回自己的时代。不过呢，它可以通过穿梭机上的全息投影设备保存下过去和未来的影像。这些影像对于亚都数的人民来说都非常的宝贵，使他们能够借鉴不同时期的文明来完善自己的社会。那个时期，很多高境界的修道士已经预见到，在未来，也就是我们这一次文明的历史中，将会有宇宙之主降临人间。宇宙之主是个什么概念呢？刘伯温在《烧饼歌》中这样写道：上末后10年，万祖下界，千佛临凡，普天星斗，阿汉群真，满天菩萨难脱此劫，乃是未来佛下方传道。这就是说，末后的时代将有无数神佛下凡，经历劫难，而这正是未来佛传道的时代。在很多人的想象中神佛降临人间应该是光芒万丈、神威显赫的，但实际上呢，并非如此。神佛来到人间就跟凡人一样了，孟婆汤一喝也是啥都不知道了。比如释迦牟尼是从很高境界来的，但是当他投胎到人间的时候，依旧是个凡人，要经历人生的痛苦修行悟道的过程，才能逐渐觉醒，
记起前世。如果他贪图享乐，不想修行，或者在修行路上遇到困难就放弃了，那可能就迷失在人世间了，再也回不去了。耶稣也是一样，他甚至还被钉死在十字架上了。所以说，在末后的时代，世间有无数神佛，如果他们不是修行有成，等等，其实不一定就是他们，其中很可能就包括你我，只是我们不记得自己的前世是谁，来源有多高，甚至变得只相信科学，不相信神佛，迷失在世俗中了。那么谁能来救这样的人呢？那只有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宇宙之主了。这可是宇宙中最大的一件大事，所以像亚迪这样的时空旅行者不会在我们这个文明的2000年内出现，因为他们知道神正在为这件大事做准备，不允许任何人干扰破坏。根据道明的描述，在亚都树王朝，人体科学深深影响着社会生活的每一个方面。在农牧业方面，他们运用超能力，筛选出最优质的动植物品种进行种植和饲养，培育出的农作物不仅果实硕大，营养价值也极高。工业方面，政府会派遣具有透视和感知能力的超能者去勘探矿藏，他们能够准确感应矿藏的能量场，从而无误地找到各种稀有金属，为工业的发展提供强大的支撑。亚都树的历代君主都秉持着敬天爱地、尊重人文与自然的理念，致力于将国家建设成花园般美丽的理想国度。在那里，广袤的森林和草原无边无际，处处鸟语花香，生机盎然。生活在这样宁静美丽的环境中，人们内心安宁，与大自然融为一体，共同创造了一个祥和美好的世界。在亚都树王朝的全盛时期，尽管国内四海升平，和平稳定，但他们的军事力量却异常的强大，堪称罕见。偶尔会有邪教异教徒挑起战争，但亚都树的应对方式可以说是超能力版的维护和平。他们会召集王国中法力神通最强的超能力者，直接运用神通把坏人的肉身一扫而空。在计划发动战争前期，就把发动战争的阴灵与恶手铲除，将其阴谋扼杀在摇篮中。所以战争还没来得及开始，就已悄然结束。如果敌军真的侵入，亚都树会动用气象武器，比如在炎热的夏天，他们会派遣超能力者把敌军困在一个地方，然后把气温骤降到-20几度，导致身穿夏装的敌军在毫无准备的情况下被冻成冰雕，从而全军覆灭。然而盛极必衰，经历了7个王朝数百年的光阴之后，亚都树王朝也走向了衰落。第7个王朝时代，社会道德下滑，人心堕落，人们放弃了对正神的信仰，转而崇拜魔神。随后社会陷入混乱，大瘟疫开始肆虐，最终导致了王国的灭亡。历史的长河奔腾不息，无数王朝兴衰更迭，最终都湮灭在时间的长河中。虽然岁月悠悠，2万多年过去了，除了这个电池，亚都树的踪迹早已难以考证。但即使我们将这些事当作神话传说，它仍然具有深远的意义，能够启发我们思考，拓宽我们的思维边界。观众朋友，您觉得呢？欢迎您在留言区发表您的看法。感谢您收看《文史大观园》，我是雪莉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